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奧兒哥哥啊。今日我想分享嘅故事叫做沒牙齒的大老虎。老虎在森林裏閒着沒事做，就去城裏逛逛。他在城裏看見了一種好吃的東西，叫糖。回來之後，他就囑咐所有的動物：你們要是進城，一定要幫我買糖，能買多少就買多少。見多識廣的山羊說：糖雖然很好吃，可是吃太多會蛀牙的。老虎生氣地說：誰再敢說這樣的話，我就咬死他。狡猾的狐狸聽見了就說：老虎，你不要生氣，我會幫你去城裏買糖的。第二天，狐狸就給老虎帶來了很多各式各樣的糖。老虎不停地吃起糖來，沒過幾天，它的牙齒就被蛀了個大洞，痛得它嗚嗚大聲哭。老虎又把狐狸叫來，問他怎麼辦。狐狸說：哎唷，你的牙齒全都蛀啦，把它拔掉就不痛了。老虎急得哭了起來。沒了牙，我還是老虎嗎？唉，要是當初聽山羊的話就好啦。你會唔會好似老虎咁食咁多糖蛀晒牙啊？記住唔好食咁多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